V73的通病，大家知道在哪里吗？10台车有7台都会发生这种的故障率。来和大家讲一下，大家看到的这个位置 ，I 柱已经炸裂了。我们再来看那一边，那边同样也是一样的 ，I 柱的钣金部分炸裂，这个裂痕看得很清晰的。那么是什么原因导致的这种炸裂的现象？就是它的减震太硬太颠，颠了这么多年，把 A 柱都颠了炸裂。我们的处理方式呢，先把挡风玻璃给拆了，再把左右两边的叶子板给拆了以后呢，就看得见这个位置了。然后我们进行重新焊接，焊接的设备和焊条都不一样的哦。汽车钣金你不能用普通焊机和普通焊条来进行焊接，那个耐不住用。把它焊接好了以后，一定记得把减震更换了。如果说你不换减震，你焊接的这里要不了多长时间又颠了，重新炸裂了。哪怕你换到硬的减震，也同样出现这种的现象的。它的这种的故障，因为原车的减震太硬太颠，颠了两边的 I 柱这个位置出现了断裂。在我们车辆正常驾驶的时候，轮子上随便碾压到一个小石头，或者稍微有一点细小的震动，都会导致我们整个工作台内部的异响。两边啊，在里面就明显的听得到了，在外部很听不到。我们就会听到工作台内部踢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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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总是感觉有某一颗螺丝在工作台内部松了的那种异响一样，听不得那个声音，很难听的。是这两个位置焊好了，它就不会再异响。包括后面的减震也是一样，又硬又颠的，一套4根把它换了以后，我们整个车身的很多异响都会得到了改善。当然了，异响会来自很多的地方，比如我们底盘异响、发动机异响、变速箱异响，那个呢需要大家去做一个仔细的判断。现在和大家讲的就是工作台内部的异响，包括 V9系列同样会出现这种的情况的，都是它的减震太硬太颠。关注我，我是成林车世界普通话不标准，只专注30猎豹硬派4驱越野，你们身边的30猎豹硬派4驱越野的准备专属顾问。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更多用车养车小技巧，上百度搜专业用车养车知识。